辩护方准备就绪。简直让人搞不清立场。三分钟又口出什么狂言，给我看清楚进度条，三分钟要是没到，不对，三分钟要是到了你就直接认输啊，给我记住这句话，进度条要到三分钟你就完犊子。哦，就是那个谜一般的老头是吗？等一会儿，那个老头他究竟是谁呀？请等一下啊！证人至今还没说出自己的姓名。已经两分钟了，再还有一分钟你就完犊子了，怎么可能不做？这个家伙的证言真的没有问题吗？这怎么360资讯又蹦出来了？三分钟到了，三分钟过去了，都已经过去21秒了。是找到漏洞，你输了，快下去。差个屁！你瞅瞅现在，还有半分钟就到4点，就到4分钟了。这不是废话吗？当然要询了，说什么呢？当然要做询问啊。我突然鬼畜了，何止3分钟，马上4分钟了，你个弱智。24号深夜啊，12点过了一会儿，往常一样在租船小屋，那是嘣的一声，朝窗上一看，有一个艘船浮在水面上，那时候又嘣的一下子。然后小船滑了回来，然后有个男人从窗外走了过去，是兽魔叫来的证人，不可能这么简单的找出漏洞，对，律师真辛苦，但是很快乐嘛，对不对？虽然说刚才差不多死个人啊，不，先问一问吧，12点过了一会儿吧，没错吗？昨天关于时间问题你还含糊不清呢，为何今天竟然如此果断？
邦的一下，我要让他知道那个啊，对，邦的一声是从哪里来的呢？您别睡着好吗？湖的方向。总共听到两个枪声是吧？啊，那这句话就有问题了。枪啊，那个枪啊，枪不是他说他开过三发。丈人刚才说明显令人怀疑啊。才不知道你是弱智吗？明明证物上都有啊啊！是我自己搞错了？那你开了三发，那个到底是从哪儿来的呢？应该问他看没看清他的脸吧？窗外怎么说？那个人的脸你看清楚了吗？这。不好的预感。没错吗？哎，父亲，呀，完犊子了！不摇啊！收魔这家伙故意让我来询问，以此对我不利啊！西巴，不赶快采取行动，审判将会这次终结！呀，裁判长，对于遇见不曾开过枪，昨天已经在审理中已经做过证明了吧？没错，别，裁判长，正在考虑他的证言，我要提压抑。裁判长，那个玉剑他曾说过，曾竟然开了枪什么的，这只是证人的一面之词啊，有可能是在撒谎也说不定。证据不行啊，现在什么都没有啊。老实说，已经不知道该怎么办好了。这怎么会这样？别啊！啊！不要啊！哇，师长，你咋来救我们了？师长，你来救命了，太好了。
别，审判没有完结，快，这就是救我们的最后一个稻草了。正因为那家伙是史上，好，我知道。来吧，裁判长，既然有了目击证人，那我们就应该听他说。于此时，于此处。好，好，牛逼！撤回，牛逼！你终于记起你这个法官了。我说过嘛，你再怎么牛批，你检察官你再牛批，你牛批得过法官吗？哎呀，你牛不过的呀。来来来，那我们来商讨一下救命，怎么救命啊？真悬呐。抱歉于坚，让你受惊了。明明一身了，还敢这样说？还有啊，史章那小子准备怎么说呀？的确，是去找飞在湖中的那个大将军人偶了吗？好像是。喂，玉剑，什么什么啊？怎么了？在哪里发呆？机会。完全审判，这么说？哎，嘿嘿嘿，哎呀，史章，这让我想起了第一次在法庭上，第一次站在法庭上，话说全都要看史章了。我倒不希望这次又成为那一次，所有坏事的背后果然是史章。希望这句话不要灵验，唯独希望这句话不要灵验。嗯，到三天三上，拜托了史章，虽然不想承认，但你是最后的希望。兽魔已经没有左右证人的时间了，就如玉剑所说，有漏洞那就是最好。你直接是去找大将军玩偶得了呗。哦，所以在坐船小屋那个大爷看到坐船小屋的人，其实可能是史章啊，不一定是于坚。嗯，因为是史章，不晓得会蹦出什么东西来，有点可怕。来吧，试试看吧。找样东西，然后乘着船，终于找到了，便划着船悄悄。为什么要悄悄了呢？你找东西就光明正大了吗？那时候大约是几点？一个小时，12点。嗯。毫无进步的家伙，只听到一声响了。你们有发现船吗？可能是因为雾大什么的，湖面上除了你之外没有别的船了。哎呀，明明是很重要的事情。
那个声音是从哪儿传来的？既然你说的是枪声的话，真的是听到一声"梆"响声吗？嗯，总感觉有点不太舒服。最后一句证言，我感觉有点问题。就回去了。那个证词有吗？就听到两声啊。稍等一会儿，史上，你真的只听到了一次嘣的响声吗？可昨天证人大啊，夏美小姐也是，还有刚才那个老头子也是，都说听到了两次嘣的响声。你的确好好的有听吗？有没有竖起耳朵听啊你？嗯，咋了？哎呀，啊，不太确定，怎么这样说呀？那个什么呀，广播什么？神他妈广播可还行。我想让他接着作证啊。裁判长，拜托了，就让他继续作证吧。这个时候越多的信息越好，越多的信息越好啊。点播啊，当当当当当当当 DJ 哦，那小子根本就不明白那才是问题的重点。别！哎呀，哎，请稍等一下。证人曾说过，听到响声时 DJ 所说的话记得很清楚。DJ 那个是播音员了，就是旁拜读和念出听众点播曲目的人。总之啊，问题不在这里，问题是那一声枪响的瞬间并没有音乐，因此听到的枪声可能性很高。所以，请让我继续询问。哎，刚才好险。现在重点也就是那句 DJ 的话了吧。这一定是这句话。他说了什么？嗯？有意义啊？没意义我能问吗？好像确实。那个不听一听的话，谁也那，是吧？哎，说梆的一声话，他在说什么？嗯，他说圣诞就在眼前的瞬间，等会儿圣诞夜就在眼前，没错是吗？现在还对暴徒般的声音，暴徒，神他妈暴徒，神能否成为有用的线索？没有什么特别的证言，不过肯定有我。期待就试试从那儿做切入点吧。圣诞前夜只能因此就想听点播，当时我把声音调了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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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作响。不过响那一声枪声绝对没有听错。
听到 DJ 时说的话很清楚，他说圣诞夜就在眼前的瞬间，当的枪响了。圣诞夜就在眼前的时候，枪响。圣诞夜就在眼前，枪响了。那还是证词吧？那还是证词这段。12月25号是24号过去。史章啊，不对，证人刚才的证词你没说错吧？参谋长，这个家伙刚才做了这样的证言。枪声响起时 DJ 在说圣诞就在眼前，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圣诞夜就在眼前，也就是说还没有到圣诞，可以这么说吧。也就是说这家伙听到枪声时还是在圣诞夜，还是在圣诞前夜，也就是12月24号。可夏美小姐和刚才的老头是这么说的，听到枪声时是凌晨之后，也就是说夏美他们听到的是到圣诞后才听到的枪声，12月25号才听到的枪声，不是24号的。这里有个明显存在的矛盾。我真是个天才。史章是对的，因为他史章说的是 DJ 说的嘛。DJ 作为那种就是电台的那种人，他应该不会说错，所以零点之前他听到了枪声。零点前枪声响起的证据，证据啊，零点。零点，那个枪嘛，这次应该用这把枪了吧？他说开了三枪啊，证据就是这个，之前就开始注意到了。对，我之前就开始注意到，昨天的证言中都说只有两声枪响，可凶器的手枪发过三次呢，剩下一发到底是什么时候打出来的？现在终于有了答案，就是在零点之前，史章听到了那声枪响。这样证物总不能说错了，总不能说谎了。史章在零点之前确实有枪，能够证明史章在所主张的零点之前确实有听到枪声的证据。他说的证据，那个相机啊，那个相机不是起反应了？不，冷静思考一下。能证明枪声确实是响起，枪声响起啊，这这除了湖之外，12月24号这个吗？
仅看这张照片，这是昨天证人和夏和夏美小姐用同样的摄像机拍摄的，摄影时间是12月24日11:50。这下懂了吧？那么问题来了，他为什么只拍到了湖的照片？他的那个相机，好吧，那既然剧本这么说，那就只能这么说了。现在不应该讨论的问题是这张照片上有什么，应该是问这张照片为什么有。哎，就是这样，这张照片是某部摄像机自动拍摄的，这个摄像机被设置为爆裂声才会起反应并且自动摁快门的相机，懂了吧？没错，下午11:50也曾听到过爆裂声，因此才有了这张照片。也就是说，史章所说的时间实际上就是枪响起的时间。等会儿，妈的，间隔25分钟的枪声。哦，我明白了，还记得那个大将军吗？这次犯人用了相同的手法，真香。现在还找不出答案，就无法推翻有罪的判决。现在开始，我要凭设想来解决这个问题。没问题，就不会被判有罪了。我要做什么奇怪的发言，记得提醒我一声。裁判长，只需要刚才的证言，这次案件的谜题就能全部解开。不是的，说什么傻话？犯人当然另有其人。好像是这样，但这只是被害者在0:15被射杀情况下的推理。别忘了，还有一个情况呢。不是还有射杀瞬间的照片吗？这张照片是0:15被拍下来，但在这25分钟之前，史章也听到了枪声。生仓律师就是在那个时候被害的。如果不这样想，犯人就只能是遇见。那当然就是犯人和生仓律师了，绝对不可能是遇见。是这样吗？哦哈，大失败。别不残血，会会玩。之后是律师吗？那当然只能是预见和犯人。犯人已经将生仓在11:50的时候杀了，他假扮成生仓律师和预见见面，也对。好，犯人这有什么不可能的？还记得几个月前的大将军事件吗？那不是用同样的手法吗？啊，也对，原来我之前说这话就是为了给我这么提醒你。听我说啊，遇见他从未向我提及过案发当夜他为什么要去湖，恐怕那晚遇见是被生仓律师约出去的。遇见他并不清楚生仓律师的长相，因此犯人与之调包了他也不知道。
犯人了。这家伙名字是，这俩都不能吧，就只能是这个了。犯人名字不知道。不不不，我可没在开玩笑，因为他连名字都还没报上来呢。犯人就是那个老头子呀，租船小屋的管理员。他在11:50的时候将升仓律师杀了。为了要射杀某人，并不需要特意的到湖里去干。这个事件真正的杀人凶手，杀人现场并非在小船上，而是在租船小屋内呀。真正的杀人现场如果不是湖里，那只能是这个小地方了，当然就是在这里他住的地方，小屋内，能够不为人所知与被害者相见的地方。请回想史上刚才的证言。史上那天晚上坐的这艘小船在湖面上瞎逛，有找东西。在他找到之后，他就把船划了回去。然后正当他想回家的时候，他听到了枪声。况且那个时候他还在听贝多芬的音乐，可还他听贝多芬的音乐，然后还听到了枪声，而且当时音乐还嘣嘣的作响，也就是说枪声是在他相当近的地方发出的。那是在哪里呢？不用我说都会了吧。我试一下吧。怎么说呢，或许从头按顺序来捋一遍的话，会有什么新的发现也说不定。就像这个游戏说的一样，把思维逆转过来。那天晚上啊，重新整理一下啊，那天晚上租船小屋的管理员将升仓律师叫到了管理小屋内。那个时候11:50吧左右，史上听到了枪声，当然是那个时候发出来。然后管理员就穿着升仓律师的外衣假扮成他，同时遇见乘着船来到了湖的中央，当然就是他自己喽。毫无疑问，用枪射击的就是犯人。他并不准备击中，而是随便的开出了那两枪。问的还真细，真细，晕针。我认为那只能是为了来制造目击证人。犯人先是随便开了一枪，这样的话听到声音的人一定会朝湖上看，而事实上下面也的确朝湖边上看了。那么接下来要做的什么呢？犯人立刻又开出了第二枪，然后自己跳进湖里。犯人就自己跳进湖里，而把枪留在了船上。这下能想明白了吧？话说我也突然明白。犯人并不知道湖边设置了相机，于是特意开了两枪引起他人注意。之后那就很简单了，回到小屋之后的老头将外衣和升仓律师互换，然后恢复原貌，再将尸体丢到湖里去。这就是这次案件的真相。怎么样，满意不啦？别哑口无言呢，让我有点慌呢。别说话呀，老头。不对，现在问题应该是把那个老头叫上来。先带上来，问个明白再说。
而然，跑了可还行，把犯人放跑了。你们看守是干什么吃的？起案件还真是漫长呢。不过还是稀里糊涂的被判过有罪呢。史章吗？与他为敌实在让人不寒而栗啊！而且，为什么每一次都要被他逼到这步田地？是吧，玉姐？怎么说？玉姐？你是娘们吗你？要说赶紧说嘛。那究竟是什么呀，玉洁？快说，别跟个娘炮一样。噩梦。你的罪行？